好，今天来讲如何在这个 Web UI 使用这个 Flash 的模型哈。因为很多朋友呢，他们还是不会在 Conv UI 使用节点操作，比较直观的操作也是这种 Web UI 的界面。那 A11 Stable Diffusion 呢，它迟迟没有做更新，那不过没有关系 ，Forge 的作者呢，他有更新，可以在这个 Web UI 界面执行这种不同的模型的操作，有 SD、XL、Flash 这样。那这个界面要怎么做，还有 Forge 要怎么装呢？我一次跟各位都直接讲清楚，这样让新手呢也可以直接使用。我目前这个呢是用Ubuntu装起来的，那有鉴于呢，还是很多朋友不太会用Ubuntu，那我直接在 Windows 呢装一次给各位看。那在 Windows 装一次给各位看呢，我跟大家说要怎么装。我们先把Ubuntu 这个关掉。好，全部关掉以后呢，我们来看我们现在呢，我们现在显存呢大概吃 0.9G 啊，然后这个记忆体呢大概吃14G 左右。那我们就来下载 Forge。Forge 呢，它有做懒人包，就是直接给你安装，你只要下载这个压缩包，然后这个我已经抓好了。你直接点下去呢，就可以下载了，这样就会跳出下载界面。好，因为我抓好了哈，我直接跟各位说这要怎么做。这个压缩包抓下来之后呢，我们先把它解压缩。好，解压缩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五个东西哈。那这5个呢，根据这个作者说的呢，你直接点 Update 这个 Batch 执行档，再点这个 Run Batch 执行档就可以执行了哈。好，我们先点 Update。好，我们按 Enter， 然后我们再点 Run。好，现在装好了哈，然后它也有跳出这个网址，然后它也会自己跳出来这个网址。那现在这个装好之后呢，我先教一些新朋友呢装一些新手比较好上手的插件。我们先一个一个安装。在这个 Extension 这里呢，这个插件这里找这个 Install from URL， 这个可以装一些插件。那我们首先要装的呢，就是中文化的插件。这里呢，我们就把这个中文化插件装进来。然后再把这个双语对照表呢，这个双语对照表，这是双语对照表也装进来。我这些插件的网址呢，都会放在说明栏给各位看。好，那我们先重新启动看看。好，我们现在重开进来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插件有没有装，这里有装哈。那我们来这里设定这里，然后在这个双语翻译这个是双语翻译，打开点下去，然后点这个繁体中文这样。那这里呢，这个就不用设定了哈。然后我们来按应用设定。然后按 reload 看看，
好，现在可以看到，好像这个双语翻译已经有了，这个都有写，双语翻译已经有了。好，那我们再来装一些插件，这个双语翻译有了，我们就把这些插件的网址我会放在说明栏。然后我们再来装一些补充插件，像这个提示词补全。然后这个 SDXL 这个风格，这个其实没有限定一定要 SDXL， 其实这个就是说它前面会帮你加一个风格提示词，你可以选。然后这里有两种，一种是只有这几种，然后一种是有很多种。那这两种我是都装，因为呢这样可以多选，融入更多风格。那一样，我们也都直接把它装进来。然后我们再来装这个可选的提示词，这个 property all in one 这个 property all in one 这个可选提示词。好，这些插件都装好了，然后它叫我们重开，然后我们在这里已安装这里更新并重新启动。好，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一些都已经出来了。这个就是 Property All in One， 它里面可以填这个用点的就可以显示这个提示词。然后呢 ，SDXL 风格这个也有了，这个也可以用点的，就是它会帮你写风格的提示词。那这里呢也有，这个也是用打勾的，它就会帮你写风格的提示词，这样。那我们这里都做好了之后呢，我们现在要做什么呢？我来教各位怎么去跑这个 Flash 模型。但是跑之前呢，要注意哦，我们刚装起来的时候呢，它预设是帮我们抓这个 1.5 的模型。那如果没有设定共享路径的朋友呢，这个模型呢都会放在这个 Models 这里呢有非常多的资料夹，这样。那大型模型就是放在这个 Checkpoint 这个 Stable Diffusion 这里。那如果要设定共享路径的朋友呢，要怎么设定呢？在这里设定这个 Web UI User 这里，我们按右键，然后按记事本打开。在这个参数这里 ，Command Line 参数这里去设定。然后呢，因为刚刚教各位跑的是这个 Run， 这个 Update 之后再 Run， 这个就这个就是可以直接跑，然后安装一次。然后呢，这里呢，这个作者也有说这个是含 Git 跟 Python， 就是你电脑如果都没有装这两个的话，就直接跑这个解压缩档。那如果你的电脑呢已经有装这个 Git 跟 Python 的话，你也可以就是直接去跑这个点这个 Web User 执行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不管如何呢，我们就是现在要在这里加入共享模型的路径。然后呢，我直接把我旧版的 Web UI Forge 的路径复制过来，我直接把它复制过来。好，我直接复制过来，然后这个作者呢，这个路径这里有说，模型呢就是放在这个 Stable Diffusion，
Flash 模型放在这个 Stable Diffusion， 其实就是这个 checkpoint CKPD 的参数，然后这是我那个 checkpoint 大型模型的所有都放在这里。然后呢 VAE 呢就是一样，也是参考路径 VAE 这里这样。那它这个呢要放 Test Encoder。Test Encoder 它这里是怎样呢？它这里是 VAE 跟 Test Encoder 是放在一起的，所以呢，你可以把 Test Encoder 这个 model 呢，全部呢放在 VAE 的资料夹就可以了。这样，像我这样，我的共享路径 VAE 这里，我就把那个 clip 就放在这一边，这样。然后这个 clip 呢 ，I 跟 T5 呢，这个让 Hugging Face 下载，反正呢你就一样都丢在这个 VAE 里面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现在共享路径设定好之后呢，就储存，储存之后就关掉，然后再重开。如果呢，你没有装 Git 跟 Python 的电脑呢，你就点这个。那如果呢，你本身是有装的话，就直接开这个 Web UI User 就可以了。好，可以看到它全部都载入进来了，从我的共享资料夹里面载入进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这里就可以去找这个 Flash 模型。这里我有抓了很多不一样的 Flash 模型了。那我现在跟各位一一解说。首先呢，这个作者呢，有说就是你在这里可以去点，就选择你要跑什么类型的模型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跑的是这个 Flash 模型呢，我们先选择一个这个比较轻量的 BNV-NF4 这个版本。这个版本呢，作者也有给网址。这个是一开始的，然后这个是9天前释出的 V2 版本。模型选好之后呢，这个 VAE 呢，我们要选 A1， 然后呢，接下来就是 Clip。Clip 呢，它这里有说，你可以进行任意的组合，就是说你没有一定要怎么选，你可以自己去尝试这样。那我用我最常用的，我用这个 L 跟 FP8， 这个是我最常用的 L 跟 FP8， 这样。然后呢，这个 Diffusion Low Bit 这个呢，作者有说，你通常呢可以使用 Auto。他自己会去读这个你进来的模型呢，他自己会去判定要用哪一种这样。那你自己也可以去设定你要用哪一种，那我们就用 Auto 就好了。那比较要注意的就是后面2块。首先呢，这个 Swap Mask 是什么意思？这个 Swap Mask 呢，就是说它这个 Q 就是柱列排队处理，你可以看成同步处理，也可以看成异步处理。这个 ASYNC 这个是异步处理，意思是什么呢？意思就是说，当我在处理这个图片的时候呢，我就是像一个工作按部就班这样一步一步下去做。那这个异步处理呢是怎样？就是说，你可以想成2个人分工合作，然后再去产出结果这样。他有说，通常这个异步处理会快一点，可是有时候会有问题。那如果不懂的人呢，你就用同步处理就好了。那我这里就用同步处理。那这个 Swap Location 是什么意思呢？意思要搭配这个 GPU， 这个要去看的。这个 GPU 权重是什么意思
首先呢，我们每个电脑都有这个显卡 GPU， 你如果是16G 呢，它这里上限就是16G， 这样。那你这个可以调，你可以调，我就上限要设定多少。那这个呢，就是取决于电脑是你自己是16G、12G、8G、6G， 你自己看多少，这个数字都会，你进来的时候都不一样。那这个 swap location 是什么意思？这里有 CPU 跟 share 呢就是这个共享记忆体，这个共享记忆体，这个共享记忆体呢，这里是共享 GPU 记忆体，这取决于你的主记忆体是多少，这样。那共享记忆体呢，它处理会快一点。那 CPU 就是说，当我这个专属 GPU 不够的时候呢，我不去读共享记忆体，我去读这个记忆体，看这个主记忆体有多少，但是这个速度会慢一点。那通常我们都是设定共享记忆体，这样会快一点。这样可以看到这个共享记忆体有32GB， 这样，所以我的总记忆体是48GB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来跑图了。每个参数我都介绍过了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来跑图。那要跑图的话，这里有这么多模型，我怎么知道哪一个模型适合我？我可以跟你说哈，这个 DEV 这个模型 ，DEV 这个模型呢，这个将近24G 这个就是最吃显存的。你要执行它，你要有16G 的显卡，这样。那这里也有轻量型的 Share 模型，也有更轻量的作者提供的这个 BNB 模型12G。那听说这个是8G 显存可以跑，我也不确定啊。反正我这些都有跑起来，那我们现在就跑给大家看。那这里呢还有量化以后更小的模型，我现在抓这个4G 这个，我有抓这个4G 这个跑给大家看。这个4G 模型呢更小，听说只要6G 的显存就可以跑了。那一样，我们就跑给大家看。首先呢，就先跑这个 BNB 给大家看。那提示词呢，我们要写什么呢？我们就用按的比较快，随便。好，这样我提示词暂时先选择这些：女孩挥手、休闲服、牛仔裤，然后中景镜头，然后夏天、大自然、花海。那尺寸呢？建议你最低就用768，用768跑一次给大家看，不要再低了，因为这个训练模型呢，基本上是用大图要训练，再低的话跑出来不好看。然后这个呢，你就想成是这种大模型的 CFG， 下面这个就不要调了，就锁死在1了。那这个大家可以去测试，网络上呢有很多人测试不一样的这个 CFG， 其实我觉得效果都很好，然后大家可以再去测试看看。然后样式选择呢，这里呢我们选电影风好了，那我们就可以直接跑一次看看这个显存呢到底是吃多少。我们来看一下显存是多少，现在显存是 1.2G 左右，然后记忆体吃掉 13G 左右。然后可以看到我显存大概吃到 13G 哦，没有用到这个共享记忆体，也就是说12G 显卡的人呢，应该是可以跑的，然后它只是会吃掉这个共享记忆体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就是768的图，这是它比较轻量型的模型，这个 BNB 这个12GB 这一个，那我们也可以用1024跑一次看看。好的，用1024
吃的显存就有到14G 啊，然后可以看到这1024当然画质就更好，这样，因为它基本上还是用大图下去训练的，所以真的不能跑太小的图。那你如果只有8G 或12G 的显卡，其实可以去试试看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这个 GPU 呢是有共享 GPU 记忆体的，这样你如果不够的话，它会吃共享 GPU 记忆体。还有呢，为什么会吃那么高？是因为我把这里调比较高，调比较高会怎样呢？就是说它主要是用 GPU 要去运算，速度会快一点。像我这34秒非常快，这个速度会快一点。那当然呢，结果就是我这个显存也吃的比较多，这样。那我们可以再测试，这个再调低，调到12G 左右，那看可不可以跑。我们来测试看看。好的，有没有？当我显存调到12G 左右，它也是可以跑的，而且没有超过12G，刚刚只吃到11G，所以实际上呢，你是可以通过调整这个呢，去参考你的理想的电脑的状态这样，然后呢，跑的速度的确比较慢，刚刚30秒，现在47.4秒，然后这就是轻量型的。这个作者提供的12G 左右的模型，原生模型呢将近24G，所以呢跑起来呢真的非常对大家家用电脑而言比较痛苦一点。那也有很多人做这个量化版，那量化版这个4G 呢，听说6G 显存就可以跑了。那我们来跑一次这个4G 的模型给各位看。这里，这我抓的4G 模型，好，跑一次给各位看。好，这就是4G 的模型。因为我这里显存呢是用到12G，所以呢它也是吃到将近12G。我们再把它调低。我们调到8G，看可不可以跑8G 左右的显存，然后我们来看看可不可以跑。好，可以看到8G 所要显存真的可以跑，然后也没有吃到8G。大概吃到6G 左右而已。那我们来测试一下6G 可不可以跑。现在这6G 左右的显存，我们来看看可不可以跑。有没有6G 左右的显存就已经开始吃共享 GPU 记忆体了？看样子不行了，刚刚它还是有突破上去，那这样6G 左右的显存就是比较困难一点。我们再多测试看看到底可不可以跑。一样，我们再多测试看看这个6G 显存，再一张看看，看到底可不可以跑。好，目前推来这个6G 左右的显存是比较困难一点哦。好，没有关系，那我们就直接再用回这个8G 显存。那我们刚刚都是用这个单字的提示词，我们呢，因为知道这个 Flash 这个呢，自然语言的分析能力非常的强，所以呢，我们来用看看这个
自然语言描述，看它跑的效果如何。好，这是我叫 ChatGPT 帮我就是做的提示词啊，一个克苏鲁风格的提示词。那我们风格就用好，我们用8G 显存要去跑这个恐怖风格的克苏鲁风格，看看。好，可以看到这个8G 显存的确是可以跑的。那它就是总记忆体也是吃到8G 左右。那有开共享记忆体的话，应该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各位可以去尝试看看。这已经是目前最轻量型的模型了。然后大家可以这样继续下去反推哦，越大化吃的显存自然就越多。那图片的效果自然也就越好。啊，我可以跑一次这个图片效果最好的，这给大家看。这个24GB 这个，那这个真的非常久哦。那这个显存也要拉高才可以。那我们来跑一次看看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哦，我这里呢16GB 也快要吃满了，总 GB 量大概吃到20多哈，它有吃到非常多的共享记忆体，然后总 GPU 大概吃到20多，然后这就是最大的模型的效果，可以看到是非常的漂亮哦。那如果真的很想玩的朋友呢，可以去试试其他小模型。人家量化过了看看，像这个 Q2 量化的，或者是作者提供的这个 BNB、NF4，这个都可以去试试看。然后像我这个呢，也跑了2分钟左右才出来。那基本上这每个参数都已经有讲解了，如果有什么不懂的再留言。